文字麦冬，编辑新将，摄影东方 IC。 9月15日，中国评书表演艺术家单田芳追悼会在八宝山殡仪馆举行。刘兰芳、石小杰、王迅、常宽、李嘉存、孟凡贵等演艺界人士前来默哀，目送老艺术家最后一程。19岁拜师学艺，巅峰期听众高达6亿。单田芳1934年出生于营口，是一个曲艺世家，外祖父王福义是竹板书老艺人，母亲王香桂是著名西河大鼓演员，父亲单永奎是弦师。1953年19岁的单田芳拜李庆海为师，开始说书，24岁正式登台表演，28岁因草原烽火名气大涨，巅峰期在中央人民广播电台的听众高达6亿。与刘兰芳、田连元、袁阔成并称为当今评书四大家，代表作品有《隋唐演义》《林海雪原》《平原乡声》等。单田芳评书表演极具个人特色，节奏独树一帜，在国内的评书界早已流传凡有井水处皆听单田芳的美誉，其最为听众熟悉的一句话莫过于预知后事如何，且听下回分解。在舞台上活跃了60年，单田芳已创作了近120部作品，可谓把毕生精力都投入到评书事业，着实为中国评书文化的继承和发展做出巨大贡献。11日离世，享年84岁。生前还在听评书。9月11日，单田芳因病在中日友好医院去世，享年84岁。据单田芳的儿子丹瑞林介绍，11日上午，单田芳去世前还在病床上听着老板评书《三国演义》。到了下午三点，他的血压开始下降，走得很平静。单田芳一向，其实在2018年前，单田芳就做过胃癌手术，之后癌细胞先后转移到肝部和肺部，但他仍然心系评书，身体一有好转就马上创作。直到离世后，其女儿丹慧丽也称父亲去世唯一的遗憾是留有几部掌书没有录完。众亲友现身追悼会，哭成一片，不想告别。9月15日，不少圈内人士、亲属和粉丝提前到达八宝山殡仪馆，陪单田芳走最后一程。八点不到，现场已经排起了几十米的长队。不久，单田芳长子丹瑞林手捧父亲遗像现身，石小杰、刘兰芳、王迅、常宽、李嘉存等演艺界人士也陆续到达。李嘉存现身现场，曾与单田芳共事30余年的艺术家刘兰芳不禁追忆二人一起演出的往事。他说，还记得那时候我俩搭伴演出，我说前场，他在后场说野火春风斗古城。他走了真是中国评书界的一大损失。刘兰芳被人搀扶入场，相声演员石小杰现场也十分激动，他表示一提起单田芳就想到他沙哑的声音和他的评书代表作，他为中国评书做了巨大的贡献。相声演员石小杰追悼会现场还有上百名单田芳的听众自发前来为其送行，人群中不断有人提起单田芳的评书代表作以及对他的敬仰之情，望丹老一路走好。